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，我是申伯明的神学院聂士斌神父。今天是耶稣圣心节，在这个第就是嘉年期第十二周啊，星期五，我们要讲路加福音第十五章第一到十节。你们与我同乐吧，因为我那只以色列的羊又找到了。今天耶稣跟我们讲了一个很美的比喻，就是迷失的羊。那这个比喻呢，有什么奇怪？其实很多事情啊，这个比喻呢是很正常的，没有什么奇怪的。那比如说一只羊会迷失啊，这是很正常，因为这种动物啊很容易迷失。而且有时候呢，它就是迷失了，它继续叫他们其他的，可是还是做一个不同的方向，所以必须去找到了。也没就是这个牧人很着急去找他，也没有什么奇怪。为什么？因为其他的呢不需要了，其他的没有危险呢，其他的很安全，只有这个让牧人很担心，很着急。然后呢，他的喜乐找到这个迷失的羊，他的喜乐也是很正常的。那为什么呢？因为当然啊，就是比把它失掉啊是更好的啊，就是恢复它呢，就是找到它是一个快乐的事情，没有什么奇怪。可是有一些地方在这个比喻呢，是让耶稣的观众想想。那一个就是这个牧人呢，找到这个以色列的羊，他把这只羊背着带回家。那这个背着呢，是而且很快乐的哈，很乐意的，就是背着它，是因为这个羊不但是软弱啊，它比较弱的或是累，因为它也怕，它就再一次就一不小心就迷路了哈，所以要保证要带他背他。可是耶稣遇到我们的时候也不是这样子吗？圣经说耶稣背我们的罪，耶稣替我们而死。那这个也是很像这样的一个牧人，所以难怪耶稣说我是善牧。还有这个比喻当中也有一些让人惊讶的事情。一个是什么？一个是谁是耶稣讲这个比喻的对方？谁是对方？那是福音说是法利赛人跟经士们。那而为什么？因为他们看到耶稣跟罪人、跟税务员、那些公盖的罪人一起吃饭，因为他们是主动的去找他，而且耶稣也是很乐意的接受他们，欢迎他们，而跟他们一起吃饭，
那为什么法利赛人跟经士们都生气吗？因为对他们来讲，人呢、可以分两种，基本的哈，有一种是义人，另外一种是罪人。那罪人呢是不洁净的，义人不应该跟罪人在一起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很容易被什么那个污染，被污染了，被感染了。所以那些觉得那个时候觉得自己是义人，是天主的人啊，这些法利赛人跟经士们，他们很小心注意跟谁在一起。如果是公开的罪人，不要跟他们吃饭，免得被污染。可是耶稣的行为是相反的，耶稣的行为是主动的去找这些人，而很乐意的接受他们。在比喻这个比喻里头，迷失的羊的比喻里头，有一个是让我们想一想一个事情，在圣经，在旧约，还有这些法利赛人的这个信仰啊里头，都承认天主也会灌输那些动会的人，就是来主动的来找天主，而在天主面前认罪，求天主的灌输怜悯他们，天主会很大方的灌输这些人。那这个是我们在圣经可以找到的。可是呢，这个比喻的这个牧人呢、不是等这个迷失的羊回家了，而是他主动的去找他，像耶稣一样，他去找这些罪人，不但是等他们到圣殿里头去，就道歉啊，或是认罪啊，这样的补赎啊，而是耶稣去找他们。所以呢，意思是说，他们还没有寻求天主，或是还没有找到天主，天主已经找到了他们，而灌输他们，而接纳他们。那这样的行为，就是让这些经士们跟法利赛人不明白，让他们很惊讶。所以为什么今天耶稣圣心节有这样的一段福音吗？很适合，因为很适合这个经典，因为耶稣是给这些人，给他的观众启示天主的心。天主是这样的待人，天主是特别这样的去找罪人，而跟他们在一起，治疗他们，灌输他们。所以这样的一个心，是耶稣开放给我们。我们可以看到，在这个人的真正的人的心，也是天主子的心，仁慈的心，充满怜悯，充满宽恕的心。那我们可以靠这个圣心去信天主，而度基督徒的生活。阿门。